是指一个学校中最受欢迎的女学生，一般长得清纯，受人欢迎，性格好，交际能力强，不一定是在这所学校最漂亮的，但一定清纯，受人欢迎，受人追捧。娱乐圈也有几位女星出演过校花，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微微一笑很倾城剧中的女主角校花被微微由郑爽饰演，剧中被微微的人物设定是以 A 大计算机系校花，游戏《新倩女幽魂》中 PK 榜位列前茅的高手。女刀客芦苇微微，无论游戏内外，她都明艳动人，容貌明艳倾城，身材火辣，头脑睿智，性格开朗。郑爽饰演的校花很受观众的欢迎，可是还是被她秒杀了。提到微微一笑很倾城，不得不提电影版的了。电影版的校花被微微由 Angelababy 饰演，杨颖就像学生时代的校花一样美好，她用一个闪亮的蝴蝶结领结就将整体的效果提升一个层次。 Baby 饰演的校花相比郑爽就差一点了，没有那么清纯，不过还是很可爱的。不过郑爽都被她秒杀了， Baby 自然也躲不过她的秒杀。蔡文静在电视剧《致青春》中饰演了校花软软，微胖的她出演这个角色惹来不少争议。蔡文静的团队为她的定位是女神，反而接拍的大部分都是绝美人设的角色。在和赵丽颖、郑恺合作的《加油吧实习生》，蔡文静也是演校花的角色，被很多网友对赵丽颖明星比蔡文静好看。 Baby 和郑爽饰演的校花到底被谁秒杀了？那就是大家公认的仙女姐姐刘亦菲。在《致青春原来你还在这里》中是演高中时期的校花苏韵锦，本就长得一副美若天仙、清纯精华绝俗的刘亦菲，清秀可人饰演高中生，简直毫无违和感，直接美哭了一众网友。刘亦菲饰演的校花让人认为是真校花，重返17岁回到校园的刘亦菲清新脱俗，完全看不出已经27岁。刘亦菲校花清纯扮相毫不违和，贴近现实。郑爽和 Baby 就不如刘亦菲适合校花这个角色，可以说被刘亦菲秒杀了。郑爽演校花， Baby 演校花都不如她，让人认为是真校花。